班基础，通勤就不基础。英国地铁罢工直接爆改第5次工业革命。本周伦敦地铁大罢工，导致交通瘫痪，于是伦敦街头出现了好多神奇的交通工具。梦回蒸汽时代，宝马可以是车，也可以是马，他们甚至还会戴头盔，连灰姑娘同款都拉出来了。伦敦街头爆改东南亚街区，这辈子没想过在伦敦能看到这么多共享单车，这一场感觉班味很重的样子。去火车站的人才是倒大霉了，一时不知道是旁边堵死的人更惨，还是骑单车的人更惨。还有网友被逼得直接走去机场的。笑归笑，但得知伦敦地铁工作人员的最低年薪是3万5英镑，相当于人民币33万，最低年薪更是高达7万英镑。他们在每年有超50天的年假，每周工作不超过35小时的基础上，用罢工来要求再加薪3.4%。一瞬间，我的嘲笑变成了苦笑，本牛马真的要哭了。